月，今天呢又是我们六口大吉了。今天天气又特别的好，一天一个吉，时间过得特别快。现在呢，我到大集上买点蔬菜和水果去。这就到大集门口了。现在刚八点，看看都两边都这么多车了，停车是免费的。这里就是峪口大集的南门，从南门进，从北门出。现在管理秩序挺好。看看这大集上的人山人海的，今天周六赶集的人特别的多。今天天气又好又暖和。这里这个苹果是10块钱四斤。看这里是卖叶子烟的，也好多人在买。啊，这些芥子就是盐鲜菜吃呗。对，炒吃也行。炒吃也能吃啊，好吃吧？好吃。没炒过，都是盐鲜菜吃。搁点肉丝儿炒。啊，搁点肉丝儿炒。这要盐鲜菜挺好啊。嗯，这的芥子是11块钱一斤，10块钱十斤。今天是周六，人真多，赶大集的。今天天气又好，还挺暖和。这菜花多少钱一斤呀？5块钱3斤。5块钱3斤。哎呦，这便宜啊！5块钱3斤啊！搁家种的，搁家种的这么大呀？家有菜棚是吧？对，有大棚啊。看看这大菜花，5块钱3斤，够便宜的。茴香，这茴香的多少钱呀？4块钱一捆。4块钱一捆啊？对。你这一捆有多重量的呀？也得有1斤半。1斤半啊。那您那菠菜咋卖的呢？3块钱一捆，都是他的，我没有，就一样。啊，您就一样，就菜花。对。现在是腌咸菜的季节到了，现在这个芥菜正下来，好多人在卖，主要都是回家留着腌咸菜。这小白菜是1.5元一斤，圆白菜也1.5元。香菜2块钱一把。蜂蜜，你来，我再加点蜂蜜。蜂蜜怎么卖呀？15一瓶，一斤。对了，不是20一斤，我得送一斤了。10块钱5斤，小吊花。冬枣是4块钱一斤，红心火龙果是5块一斤。又香又嫩又甜，1块钱一斤。这儿的。哟，您这大萝卜折好多少钱呀？咋卖的呀？萝卜多少钱一斤？1块。这小红萝卜人家好。现在8毛。这个我多少钱呀？4块。这红果咋卖的呀？1.5块一斤。还挺大啊。苹果也好吃。这大苹果多少钱呀？10块钱3斤。10块钱3斤。这苹果叫乔纳金，好吃。说一开始说5块钱啊，现在又涨了，涨10块了。那家伙是吗？涨10块了？那都5块，您都卖了呗？真鸟大！那2十多斤，那23斤呢？哎呀，这大窝窝，大家看看他们这儿这个卖的大窝窝，真的，10块钱一个，有10块，有5块的。那你就来这个，来这10块的。啊，这红果多少钱呢？红果1.5元一斤。1.5元一斤啊！这核桃呢？核桃5块。5块啊啊，不贵。哎，咱这不贵啊！我们农村的特产就是便宜，你们城里边人就到我们峪口大集来买吧。哎，好。这个豆角呢？咱们家这豆角是5斤啊，10块钱6斤。10块钱6斤啊，这大紫豆角，大葱10块钱一大捆。就这么得了哈。那个小细的咋卖？10块钱一捆。啊，10块钱3捆。您这是天柿子吧？干柿子啊，多少钱呀？咋卖的？10块钱4斤。10块钱4斤。这都搁家卤一卤，就人家长那么点儿，我搭着这个面子卖的。啊，您这红薯呢？红薯1.5元。1.5元。这边是大冬瓜。
可是咱点破东西啊。这冬瓜多少钱呀？冬瓜五毛。五毛啊，这大柿子还真正挺便宜的。还甜还脆，没有核啊，无核的。核这柿子没核。城里边人喜欢吃柿子，到我们一伙大集来买吧。这柿子还10块钱给四斤，多便宜呀、啊！我上集买那四斤小，没这大。那小花都是咋卖的呀？4斤3盘，5块钱3盘。对。哎呀，这四季梅，哎呦，这便宜啊，太便宜了！都是你自己繁殖的呗？这是别种的种。哎，好几种颜色是吧？不一样，还不单一。好的。嗯、这么多。这梨是10块钱4斤。这花椒咋卖的呀？8块钱一斤。哟，还挺便宜啊。这真是没多少。上斤是10块。啊、嗯，是。你这花椒还不少。来40块钱的吧。先来40块钱的吧。啊、这花椒是不赖，说说这、嗯、我都。咱我上次买那是10块钱一斤。你看一晾完了全黑籽了，都长成黑的了。啊，不，那黑籽不是它。41块钱来。40块钱。黑籽。这要有5斤大姐啊。没有，差点。啊，差点。啊，4块钱。8块一斤。啊，我再拿一个兜。我跟你说，这籽儿吃着好吃着呢。10块钱。来，来吧。你自己来。上次我买那没买好，上次就有罚的。不是，还在结结巴上说。行了，10块钱的。我知道你这个好，你这没有。20块钱，跟他说话。行，再要点。哎，都20了。扣20，20加那40、60。哎，行。啊，您这回逮着这便宜的了。多了，多了，先拿出点吧。别说了，好说话，咱们啊，搁家出的肯定是比这个对。是吧？我也不是偷，也不抢，咱们自己家种的，自个家种的。嗯。